大家好，我是威爸。那我们今天起了一个大早，所以我们就想说这么早起来来调看看开门场。那查了一下，泰山这边有一个开门场，它晚上昨天凌晨三点休息，早上十点开门，所以我们现在早上十点。然后这家是泰山新家厂，新家厂它平日的话就是到晚上三点，假日才有做一整天。那我们来调看看开门场，看看它的虾子经过一个晚上之后开门场会不会比较咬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到里面去看一下它的活动，那我们钓完看咯 Go。要用王者天平的，然后帝王，用这个帝王，王者天平。那我们一样先标五米就好。那我们来去开杆做钓喽，过。然后开竿，母虾三个小时，对。它这母虾两个小时450，三个小时600，续竿一个小时200，公虾650-900，续竿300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现在开。十点半来钓看看它的开门场，它目前有四竿，它等一下十一点的时候会一竿一斤，来钓看看。这只比较大只哦。放虾咯，现在有四竿，所以应该放四斤。前面都没什么咬讯，十分钟都没有什么讯号。所以要放四斤，一桶两斤。这个扣到桶上，两斤也放虾。放两个信号咯。
够小的哦，这可能要17G 才会停哦，很小，看不见。要顺一点哦。小母虾一只，哦，一只。大只的一只哦。那我们钓完了，我们来数一下虾量。今天还不错钓，我们看一下钓几斤。钓完了，数一下虾量，来看一下。那我们来数看看有几只。Thank you.
那我们钓完了，今天还不错，还蛮咬的。我们群旁边喜欢的群中间还有40只，那我们称一下40只有多重。那这边的秤子是12又4两，所以要少了4两。那我们拿网子去称一下，还有2斤半，所以要40只，40只起来大概还有2斤半，觉得还可以。那今天的开门场就钓这边，然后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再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。那有机会我们再来去其他的开门场钓看看哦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